欢迎收听《议事协军》第六回。除了心性之外，军械本身的复原也起了很大部分的作用。红军塔正是军械最大的复原，本身并无大机缘之庇护，也是绝技没有希望入门的。此外，军械本是穿越的灵魂，神识本就不弱，又得红军塔之助，与君莫邪的肉身形神归一，神识更强大。以上种种呢，便让他在一夜之间一举突破了第一重难关。这份成就不但是空前的，只怕也是绝后的呀。头顶泥丸宫越来越跳动的厉害，到得后来更是有规律的跳动了起来，越来越热。军邪的白皙的脸庞慢慢的变得痛红，这一坐竟然一直到了凌晨天色微明之时。军邪呢，明显的感觉到身体内运行的那细细的如同丝线一般的气感越来越是活泼，更逐渐的连成了一条线。就在这条细线最后一个环节连接起来的时候，军邪蓦然之间感到眼前突然五光十色，色彩斑斓，似乎全世界的花朵呀一瞬间的在眼前绽放，所有的七色彩霞都围绕在自己身边一般。同时呢，似乎头顶上雷声阵阵，霎时间电闪雷鸣，轰隆隆作响啊。但是军邪现在眼睛却还是闭着的，也就是说这些都发生在他的思感之内，这正是开天造化功第一道难关——定心。军邪虽然明明看到这些奇异的景象，但是呢，却始终牢牢的记着，自己修炼的时候乃是闭着眼睛的，也就是说，自己本应是看不见的，但是现在却偏偏看到了，这代表什么？这说明了这一切全是虚幻的，所以军邪毫不在意，坚守着灵台那点清明，继续运功，不闻不问。轰！就像一颗炸弹在军邪的脑海之中突然爆炸，军邪身躯一震，突然感觉自己失去了分量一般呢，神魂飘飘荡荡，哇的一声吐出了一大口鲜血，远远的喷了出去，紧接着便晕了过去。这口鲜血喷在了雪白的床单上，竟然诡异的呈现了乌黑的颜色，宛若固体一般，居然呢并不流动，看上去简直就像是一块漆黑的碳块。军邪晕倒在地的身体在他没有知觉之中慢慢抽搐着，肌肤之中再度慢慢的渗出了点点乌黑的汁液，将军邪身上那轻柔的白袍慢慢的一点一点的浸湿涂黑，这才是真正意义上的洗净发髓。先前的身体内渗出的污渍只是啊排除了肌肤或者说肌肉里面的大部分杂质，而眼下排出来的那才是真正的属于骨骼内部的。至于军邪吐出来的那一口浓黑的血块，更是体内五脏之中的杂质，亦是人体啊最难排除的人体污垢之物。军邪现在的状况，若是用修道的人来讲，是为脱凡入境，也就是说从现在开始脱离了凡夫肉体的桎梏，正是迈向了修道的行列。要知道每一位修道者成就脱凡境界，那都要经历一段相当痛苦而又漫长的过程，用时短者数月，长者数年或者是数十年，更有甚者便是终此一生也是无法达到这个境界。而军邪居然只得一个晚上，这实在是奇迹之中的奇迹，若是说了出去，凡是修道者只怕也是没有一个人肯相信的。这当然不是军邪的体质特殊，也不是因为军邪现在的精神力强大的缘故，其中自然另有原因。那白雾
便是其中最为重要的因素，那本就是最为纯净的天地灵气，只不过君邪此时还不知道而已。君邪前世虽然是一个武功高手，但是啊，却从未接触过修真领域，甚至在他的认知之中呢，所谓的修真成仙根本就是无稽之谈。所以啊，就算他明明白白的知道自己身上的变化，也只会以为自己是走了一个什么大运罢了。君邪再次醒来的时候，发现呢，自己已经到了一只大木桶里，周身皆是温暖的热水包围着自己，还有两只柔软的小手在努力的为自己擦洗着身体。睁开眼睛一看，却发现小侍女可儿头发也被汗浸湿了，脸上被热气熏得通红，小手中呢正拿着一块柔软的布巾，气喘吁吁的在为自己清洗着身上，小小的嘴唇紧抿着，脸上满是一副窘困的要哭的表情，一双俏丽的眼睛刻意的望着头顶上，唯有需要换一个地方擦洗的时候，才会低下头来看一眼，却又接着赶紧把眼睛挪开。小丫头害羞的表情可实在是可爱呀。这么一想，君邪神思顿时回归，这才发现自己身上竟然是一丝不挂呀，不由得有些不好意思了。他干咳了两声说，那个还是我自己来吧。说着娇气接过可儿手中的毛巾，一声惊叫，可儿抓着毛巾退出了老远，哆哆嗦嗦的看着君邪，眼睛满是惊慌失措。少爷，你醒了？无奈的叹了口气，君邪说，如果不是醒了，难道跟你说话的是鬼吗？鬼啊！可儿又是一声惊叫，君邪突然发现自己可以清楚的看到这个小丫头脸上的细细的汗毛都竖了起来，一张小脸儿煞白煞白的，真如同就见了鬼一般呢。君邪不由得叹了口气，别叫了，就算是真见了鬼，也不过是你现在这个脸色了，你的演技实在是很到位啊。砰的一声，房门突然被撞开了，一个魁梧的身影大踏步的走了进来。莫邪，你醒过来了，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正是君战天君老爷子，身后呢还跟着几名侍卫。君老爷子的声音很愤怒，刚才已经将守卫君邪的36名侍卫都痛骂了一遍，昨天的事情可以说是意外，想不到今天的又来了这么一次，老爷子气冲牛斗啊，快要爆炸了。难道我君家看起来就这么好欺负吗？啊，看来老子不发发威还真不行了，要是人人都打上我孙子的主意，这日子还过不过了呀？老爷子将君邪的晕倒当成了有敌人来刺杀，君老爷子自然没有想到今天晚上的异常根本就是他的孙子得到了一项天大的好处，根本没有什么人来暗杀，却一味的联想到其他方面去了。他听说君邪大半夜的跑到落月湖里边去洗澡，气愤的去睡了觉，没想到睡得正香呢，却又被一阵鸡飞狗跳惊了起来，一问居然又是君邪这边发生了问题，顿时一头火就冒。我没事，好得很，真的好得很。君邪下意识的一把抓过了毛巾捂住了裆部，满脸窘迫，赤条条的在水里边一丝不挂，却突然闯进了10数个大老爷们，人人居高临下的看得通透无比，饶是君邪的脸皮厚得很，心境也够沉稳，却还是有点受不了啊。哎呦，捂什么捂，就你那点东西在爷爷面前还有什么害臊的？记得你小时候啊，爷爷还天天一边一只手抱着你，另一只手捻着玩来着。君战天一句话让君邪几乎一口气儿憋晕过去啊，背后那几个五大三粗的侍从啊双肩耸动，
每个人大毛脸都憋得通红，个个喘着粗气，有好几个偷眼斜斜窥看着少爷捂着的地方，挤眉弄眼的互相使着眼色，眼中神情跃跃欲试，似乎有比一比的劲头。谁干的？君战天一张脸沉了下来，如寒冰，杀机隐现。嗯，君邪有些糊涂，转眼呢他就明白了过来，做出了一副惭愧的样子，垂下头，没看清我就倒了。哼，废物！君老爷子气哼哼的骂了一句，语气中满是失望。仔细看看孙子，确实没什么事情，也就没有了在这里看孙子裸体的兴致。就自己孙子的小身板，一点也没有兵家子孙的素质，大姑娘身上都没有他那么白呀、啊！嘿，实在是无奈的点了点头，行了，你好好休养吧。转身走了出去，一众侍卫也纷纷跟了出去。军邪这个时候才长出了一口气，将捂在胯下的毛巾取了下来，一头冷汗呀。第二天，军战天老公爵在皇帝的金銮殿上大发脾气啊，指着几个国舅太师什么的皇亲国戚首府大臣的鼻子一顿破口大骂，情绪异常的激动，并扬言若是再有人去行刺自己唯一的孙子，每一家都要拿出一条人命来。再说别的，沉寂了十年的老元帅一旦发飙，满朝文武噤若寒蝉呐、啊，连当朝皇帝也轻声细语的连连安慰。不过也有不识相的，大皇子的老丈人，也就是当朝御史大夫宋世仪，本是新晋的贵族，借着大皇子的事爬到了如今的位置，对这位老公爵认识不深，又自持身后有大皇子撑腰，便顶撞了君战天两句，并向皇帝陛下参了一本，却当场呢被君战天打得脸如猪头，还掉了两颗牙齿。大皇子硬着头皮出来劝解，被老公爵一脚踹在小肚子上，成了滚地葫芦，顿时没有一个人敢动了。最后还是皇帝陛下和稀泥打圆场，亲自担保君三少今后的人身安全问题。君战天这才愤愤不已的拂袖而去，临走的时候在各位皇子的支持者身上一个个的扫了一眼，让那些人呐、啊，人人都是两腿颤颤，跟面条似的。老公爵已经有十年没有发过威了，十年不动，一朝发威，却令得满朝文武顿时屁滚尿流，在金銮殿上居然大打出手，连皇子都敢动手，那还有什么是不敢的呀？唯有皇帝陛下看着君战天离去的背影，却是从心中长叹呐、啊。君战天今日这一番发飙，虽然威风，但是皇帝陛下却已经知道君家的那位仅存的三少爷已经让这位老爷子彻底的失望。再联想到君战天曾经向自己请求迎娶灵梦公主，现在想来，那应该就是君战天为了保全君家血脉的做出的最后的努力，而自己当时却无情的拒绝了。君莫邪但凡有一点出息，君战天都不会这样在金殿上暴跳如雷。今天之所以如此失控，只因为老爷子已经看不到君家有任何的未来。君战天和君家在国内国外树敌无数，只要他撒手袭去，仇敌们谁都不会放过他的子孙。所以老爷子现在啊，绝不介意强势到底，谁敢动我君家，谁敢动我孙子，我就先动你。反正我君家已经如此了，我何必还要忍辱负重呢？难道显赫一时的君家，曾经是天香帝国保护神的君家，难道就真的这样没落下去了吗？皇帝叹了口气，心中突然感到了极度的后悔，或许当年不应该呀。
建设了老公爵的强势，军方老部下们人人眉飞色舞，所有暗中打着主意的人也纷纷打消了原来的计划，即便是被当场没了面子的大皇子也没有更多的怨气，说到怨，他也只会埋怨自己的老丈人不知好歹，自取其辱，没看见这老东西已经半疯狂了吗？当然了，仍然有不少人心中不忿，怎么着？难道你这老东西还能长生不老不成？等着呗，哎，等你咽了气，当天就把你君家满门抄斩。但是，顶多也就是现在心中想想，在天香帝国，没有任何势力有胆量在君占天老公爵再生之日明目张胆的对抗老爷子，唯有当朝太师、首辅大臣李尚一直冷眼旁观，不发一言。但是，君老爷子离去之后，却很是神秘的皱了皱眉头，脸上随时露出了笑容。看来，君占天对自己这个不争气的孙子还是维护的很呐。既然如此，那么君莫邪就是君占天的弱点了，对不对？这么一个弱点可实在是太好掌握了。当一个人有了明显的缺点之后，无论人这个人的本身实力有多么的强大，又拥有多么强盛的底蕴，都不足为惧了。无人注意的角落，李太师与对面的护殿将军孟如飞互相看了一眼，各自嘴角牵出了一丝神秘的笑容。在军协的房间里，门关上了，可儿羞红着俏脸扭身也要逃出去。你是不是很害怕我呀？军鞋擦着自己的身体，反正也早就被这小丫头看光了，再看看貌似也没什么要紧的，人家小姑娘都不在乎，自己一大老爷们怕什么呀？怕？可儿赶紧点头，却又觉得不对，急忙改口，哦，不怕。军鞋笑了笑，就那么赤条条的从木盆里站了起来。可儿又是一声尖叫，捂住了自己的眼睛。军鞋赶紧穿起衣服来到了可儿面前，微笑着说，哎，睁开眼睛吧，没事了。可儿慢慢的将手挪开了一条缝，偷偷的看出来，发现军鞋确实已经穿上了衣服，这才放心的呀，将两只手拿了下来，俏脸红红的，煞是可爱。军鞋看着小丫头着实可爱，忍不住伸出手在他头上轻轻的拍了拍。可儿顿时又是一惊啊，抬起头来看时，却发现军鞋眼睛里边一片温暖，就像是看到了小妹妹的大哥哥似的，不知道为什么呀，心中一定竟然不再害怕了。现在的少爷看起来倒也挺顺眼的。心中刚这么一想，突然又是一惊啊，我怎么会这么想？他明明还是那个好色之徒，纨绔恶少，我绝不允许他玷污我的清白，若他用强，我一定用死相抗。不由得倔强的又后退了一步，满脸警惕之意。军鞋两世为人，前世本就遍阅世间疾苦的顶尖杀手，一瞥之间呢，已然洞悉了小丫头的心思，不禁哀叹自己这具肉身的原有主人，哎，连贴身的丫头都不待见，实在是失败之极呀。叹了口气，哎，这里不用你侍奉了，你出去吧。可儿一躬身，心道：好，只要我不靠近你，你就做不了什么坏。再说你现在接连受伤，身体虚弱，也抓不住我。想着，这小丫头就退了出去。军鞋走到窗前，长吸了一口气，任由体内气流转动，对自己的身体进行检查。他刚一醒过来，就已经发现了自己和前几天呢有了非常明显的不同，只是呢一直没有时间查看罢了。此刻一旦用心检查，顿时是大吃一惊啊！
眼睛明显的能看到更远的地方，三丈之内，哪怕是地上的一只蚂蚁都能看到它有几条腿。整个世界在自己的眼中似乎呢也变了样子，树木草丛无不葱翠欲滴，生机盎然。太阳刚刚升起，军鞋瞪着眼睛看着初升的朝阳，良久也没感觉到有刺眼的感受，只是一团温暖的大火球啊。耳朵呢也清楚的听到几丈之内草丛里边有小虫爬来爬去，他甚至还能听到地下蚯蚓蠕动的声音，顿时感觉呢这个世界是无比的奇妙。没有想到啊，自己的变化真的这么快，难道在这一世自己注定还是一个绝世的高手吗？欲知后事如何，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异世邪君》第七回。